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Thermomix TM6 是一款功能强大的厨房多用机，但在使用过程中，闭合系统可能会出现问题。以下是更换闭合系统的详细步骤。准备工具，在开始之前，请准备好所需的工具，包括螺丝刀、扳手和新的闭合系统组件。确保在开始之前，断开设备的电源，以确保安全。拆卸机器，使用螺丝刀小心拆卸 Thermomix TM6 的底部和侧面外壳，注意螺丝的种类和位置，以便后续重新组装。检查旧闭合系统，在拆卸完成后，检查现有的闭合系统，寻找磨损或损坏的迹象。如果发现问题，记录下问题区域，以便更换时参考。安装新闭合系统，取出新的闭合系统组件，按照说明书中的指导进行安装，确保所有连接都牢固无误，避免在后续使用中出现松动或故障。重新组装机器，在新闭合系统安装完成后，将外壳重新装回，确保所有螺丝都安装到位。检查机器的整体结构，确保没有遗漏的部件。运行测试，完成组装后，重新连接电源，进行初步测试，确保闭合系统正常工作，没有异响或漏水现象。如果一切正常，恭喜您成功更换闭合系统。如您在更换过程中遇到困难，欢迎联系我们的技术支持团队。我们提供免费诊断服务，帮助您找出问题所在，确保及时解决。同时，我们也提供上门取件服务，方便您将设备送修。进行维修前，我们将提供详细的报价，让您清楚了解维修费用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